呼打不停，打呼很大声，你的枕边人每天都在打呼吗？就让我们来调查一下，大家有没有被打呼吵醒的经验？就一开始刚交往的时候，他都不承认他自己打呼，还半夜起来偷偷录音，然后隔天放给他听。有啊，而且他其实还想说跟我分房睡。我觉得他比较会，就是晚上的时候他就会吵到我做不太了，都睡不太好。觉得他那个打呼比较可怕，就是然后就好像快死掉一样。他是偷打他，让他没有再发出声音，我才有办法睡觉。就常常把我踹醒啊。对啊，对啊，你要常常睡到一半我就醒了。那我们就是比赛谁比较大声啊？你比较大声就是我起床，我比较大声就是你起床。所以就是你女朋友真的受不了你。是男朋友。太尴尬了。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有啊，就是在课本上有看过。有啊。起床的时候会精神不济的感觉。有时候感觉睡很饱，可是感觉还是很累。那你会频尿吗？多多少少有一点，对。看来打呼真的是造成很多人的困扰。其实有些人觉得自己晚上打呼是睡得很好的象征，但其实你可能已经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时候呢，就建议大家可以到睡眠中心进行小小的检测，解决自己跟枕边人的困扰。信昌生技，您的健康睡眠专家。